酷酷嫂体温过高，症状和流感一样，让不少有症状的开始担心。因为根据台湾前429名新冠肺炎确诊者初期症状，有51%人会咳嗽，45%出现发烧，就算看了医师，也可能被轻忽。发病1个礼拜平均这个时间以后呢，它就是有可能会产生严重的肺炎出现呼吸急促、呼吸困难的现象。所以，新冠肺炎的重症，它已经出现呼吸急促、呼吸困难的时候，我们比较容易去怀疑到，它可能是这种病毒的感染。除了发烧、咳嗽很常见，台湾前100例发病症状中，也有35人喉咙痛，27人鼻塞、流鼻水，这些都不是只有新冠肺炎才会出现。单看初期症状恐怕不太准。另外，本以为是欧美移入确诊者才出现的味嗅觉丧失，张上淳回调前100名病例发现，不少人已出现味嗅觉异常。我们之前以为说前面的个案好像比较没有嗅觉、味觉的异常，其实详细再去追问的话，那也可以看到大概10%左右的个案其实也是有。味嗅觉并非欧美病毒独有，却在中后期才被纳入通报条件。也有一说是早期流入台湾的大陆病毒株和欧美病毒株不同，病症比例上才有落差，但感染科医师不这么认为。繁殖的过程中，它产生的基因变异其实是非常常见的，但是这样子的一个基因的变异，要造成临床及流行病学的改变，基本上是相当困难的。病毒变异很常见，但和病症没太大关系。医师呼吁，在已知情况下做好防疫，便能有效降低病毒感染。TVBS 新闻里陈武宣彤台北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